高雄市议会举办寒冬联合送暖活动，14年来是帮助超过20000户的弱势家庭。今年市议会呢，这次的号召慈善团体发放1000多户边缘户每户2000元物资券及物资包，并且安排星光电影院，希望入夜后全家一同观赏野餐看电影。慈善团体代表扮演动画电影主角，粉墨登场，笑料百出。原来他们是为了周末将在高雄市议会广场举办暖心放映星空电影院，邀请到弱势家庭及市民朋友一同收看所做的宣传。今年是第14次办寒冬送暖的活动，过去13次都是在下午举办，今年第14次举办寒冬送暖活动，我们改变方式，我们时间变得在傍晚开始，然后同时我们也播放星空电影院，除了能够照顾1533户的经济弱势的这些团体之外，各个家庭以外，我们还开放给市民朋友带小朋友来高雄市议会的广场，我们有一个星空电影院，欢迎阖家大小来参观。高雄市议会举办寒冬联合送暖活动，今年迈入第14年，多年下来帮助超过20000户弱势家庭度过经济困境。而今年携手高雄市慈善团体联合总会，针对1500多户边缘户，每户发放2000元的物资券，并且加码1000户500元的物资包，送暖金额达到264万元。除了有物资券以外，也另外还有物资包，所以谢谢慈善团体总会在过程中间发挥爱心，花了很多的志工跟社工来挑选出1533户的边缘户，这是最困难的工作。评估访视哈，把最需要的这个1533户哈，把它报上这个总会这边来。经过大家的这个共识以后就把这个1533户的这个爱心户哈，送到我们这次的寒心送暖，来领这个我们2000块的现金，还有物资，以及我们今年特别也是用来看电影哈，所以非常感谢市议会的支持。市议长康玉成感谢慈善团体联合总会长期以来的协助，安排社工职工进行访视，为弱势家庭带来希望。而市议会广场周末下午，除了安排义诊、义检等摊位之外，晚间6点半将有星空电影院，还会免费送上可乐、爆米花。也欢迎市民朋友一同来欣赏。